不会还有人不知道元宇宙 play 的自定义开机音效如何设置吧？今天我来教会你。打开主界面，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更多设置，点击进去，点击音效设置，继续点击自定义音效，然后呢点击我的音效，可以添加10个，我们来添加一下试试。可以从文件、相册、录音3个渠道去添加音频，点击相册，我自己选了一个给大家看一下。赛车的终点是赛道的尽点，这个音频轨道可以拖动，选择你想要的那一段，最大5秒钟是赛道的尽点，点击下一步，命了名开机。好，点击保存之后还没有结束，如果你想要开机就有刚刚的音效的话，点击开机音效，然后选择开机，不要用默认的啊，选择开机你刚刚设定的，然后点击立即设置 OK。赛车的终点是赛道的尽头，而我的终点